好，今天我们要来练第九到第十六小节。好，这个部分是其实不难，因为你看啊，第九小节开始到第十二小节只有左手，对吗？因为右手是 rest 休息，所以我们先来练看第九到第十二小节，左手要怎么弹呢？好，我们先把手给摆好，中央 C 在这边。我们左手的五指要放在中央 C 往下2个8度的 G，再看一次，中央 C 在这里，我要下一个八度，再下一个八度，这边的位置，五指放在这，所以第九小节第一个音就是这个 So，OK？我们来看这音符，So La So，停，So La Si So。手往上一步，再往上一步，回到收，停。所以是指法五四三五，再一次，停。五四三五，对吗？好，我们来看，其实这一句呢，它的 slur 是接到第十小节的第一拍，所以这里是这样的。你一定要停在第十小节的第一拍，因为这一句是到这边，OK？第一拍是什么？是二指的 do，然后你要跳起来，所以这里是 so la si so do，所以你的二指要跳起来，指法五四三五二，写上去哦，写上去。这一句停在第十小节的第一拍，懂吗？好，再一次。所以这里有一条 slur，所以这一句你要全部连在一起，然后在这个 do 的时候跳起来，再看一次。这个要跳起来，好吗？好，再一次。下去，我们看第二拍，第十小节第二拍，so do，三四起来，所以第二拍是 so do，它后面有一个 tie，所以那个 tie 你要连过去，对吗？所以这里是，我们从第九小节。do so do 三四起来，可以吗？好，我们跟着节拍起一次哈。OK，好，试试看哦。我从第九小节弹到第十小节，一、二、三、四。手哆第十小节第二拍，它是要在一拍里面平均弹完，二又三又四又停，二又三又四又停，所以后面的 tie 你要拉住，所以整句是一二三四一二又三又四又停，OK，所以指法五四。我们跟着节拍器弹一次，第九到第十小节，一、二、三、四，二又三又四又停，再一次，一有二，三有四有，一有二。我们再慢一点试试看，一、二、三、四。所以我们要注意的是它的演奏法。你看第十小节第一拍是跳起来，可是第二拍
按住，对吗？要按住，而且它有一个 accent， 所以是这样的。跳，轻重，停。所以这个第二拍后半拍的 do， 你要重一点，要重一点，才有那个 color， 可以吗？好，我们接下去咯。好，第十一小节，我们原本是第十小节停在哪里？第十停在这里嘛，往上一步，往上一步，三四停，这里是 re sol re 三四起来 ，OK， 大拇指跟五指 re sol re 三四起来。那个太你也要拉住，再一次 ，re 二 sol re 三四起来，指法一五一起来，可以吗？我们跟节拍器一次，第十一小节，一二三四 ，re sol re 三四起来，可以吗？好，接下去很容易的，我们十一停在 re sol re， 接下去呢，你看看谱哦，下来一步，二指 do sol do 三四起来 do sol do， 指法二五二起来，可以吗？所以呢，在第九到第十二小节，你的手指是没有改变位置的，完全没有改变位置，就是这样子摆，可以吗？所以从第十一小节是这样子 ，re sol re 三四 do sol do 三四起来，节奏一定要抓对 ，re sol re 三四 do。手都三四起来，可以吗？好，我们一起跟节拍器一次，十一到十二小节 ，re sol re do sol do， 停，注意咯。是要跳起来的，要跳起来，这样子跳起来，看到吗 ？re sol re 拉住，跳，拉住起来，有 accent 的地方要重，拉住，有 staccato， 有上面有一个点的那个音符，我们要跳起来，再看一次。我们如果从第九到第十二小节一口气是这样的，四 re 三四起来，我们一起试一次跟节拍器一口气哦，从第九到第十二小节。Go.左手练好，因为这边右手是没有声音的，对吗？好，弹完第十二小节，我们要到第十三小节的时候，右手才开始弹。右手要怎么摆？大
拇指在 G， 原本中央 C 在这边，你的左手是摆这里嘛，五指在这个 G 嘛，右手的话是大拇指在中央 C 上来的这个 G， 这里我们看右手啊， So La Si So Do So Do 三四起来，你会发现第九第十小节跟第十三第十四小节其实它弹的音符是一模一样的，你看啊，然后十三小节，一模一样，它只是移高了两个八度来弹，原本第九第十它用左手弹在这个位置，第十三小节它同样的音符弹在这个位置，所以你要用右手来弹。我们看一次第十三小节 So La Si So Do So Do 三四起来，很容易嘛，我们用指法一二三，一四指跳，一四按住起来，是不是很容易？因为它跟第九、第十一模一样，只是你要换成用右手来弹。我们一起弹一次第十三到第十四小节，右手，一、二、三、四。再一次，一、二、三、四，三、四，起来，很好，很容易嘛。好，接下去咯，最后的两个小节。OK， 这里的话呢，它的右手跟左手是同步的，同步的，节奏音符都一模一样。是这样子的，我们来看，左右手都是 re， 都是 re， 看啊 ，re re do do si si la so， 听节奏，一右二右三右四右一，看到吗？瑞瑞哆哆西西拉嗦，我们的第四拍啊是一个 crochet， 所以要比较长，所以瑞瑞哆哆西西拉嗦，我们的手指的话就是同步嘛，一起走，两只手都是 re， 所以这个是五，这个是一。第一拍你要跳起来，这样跳起来可以吗？再看一次，十五、十六小节 ，re re do do si si la so。注意哦，你的第四拍是 crochet， 所以你一定要拉久一点。左右手其实是一起走的，都是一起 re re do do si si la so， 指法也是很容易，右手五五四四三三二一，就一步一步往下嘛，对不对？一步一步一步往下，左手也是大拇指，最后要跳起来。所以两只手整齐，要整齐的一起走。拉手，你最后那个拉，第四拍一定要拉长一点。拉手，然后这个跳起来，可以吗？所以左右手要一起走，一样的节奏，一样的音符 ，OK？ 然后要整齐，你不可以打结 ，OK？ 所以这里要练，我们一起练一次。瑞瑞哆哆西西拉嗦，一准备。
呢，其实你看似简单，但其实它的技巧是蛮难的，因为很多人没有办法左右手很整齐，所以你就要练，就要练。再试一次。就是练到这边，我们一天练一点来累积上来。所以我们如果要从第九小节弹到第十二小节，我们的左右手是这样子摆的，大拇指在这个中央 C 往上去的这个 G 摆在这边，左手的话大拇指这个中央 C 往下两个八度，你的 G 放在这边。要先把手指摆对位置，我们从第九小节弹一次。三四 ，re sol re 三四，三四大拇指，三四整齐。小节第一拍你一定要跳起来，然后要用力，这样子很整齐的一起拿起来，可以吗？好，今天我们就练到这边，我们再弹最后一次，跟着节拍器，一二三四。今天我们就练到这边哦，那我们下一次再接下去练。